朋友们，我们现在到了布伦莫的山底下了，看一看，大概有1、2千辆这个小吉普车啊，全都停在这里，哇塞，太壮观了。然后走在这个火山灰上面，软软的，特别好。现在我们呢去爬这个布伦莫的火山，往上走，从那边上去。可以骑马进这个火山的底下去。这个山脚下，现在看那个山上人真多呀！大家看看啊，上面全是人，咱们爬这个楼梯上去，再走一截儿。终于爬到了山脚下，上这个台阶儿就上到火山口了，确实有点累。看看其实也挺远的，大家能看到这底下放车那个地儿，一直走过来了2、3公里的样子吧。哎，不过真的是很壮观啊，很漂亮。哦，最后几节台阶，哇，上来了，哇塞，哇塞，哇，这里面什么声音？啊，弟弟。去另一头看一看，太壮观了！这个火山，活火山的感觉真的不一样。里面是19层地狱啊！听听这里面的声音，像煮豆子一样，人掉进去分分钟就化汤了。另一个角度拍这个深坑啊，喷上来的全都是毒气，还好风往那边吹。朋友们，咱们终于上到了布伦莫火山的上面，看我这边，冰火两重天啊，空气非常的 fresh 新鲜了。来，你们看看这边。哇，看到没有？有毒有害气体啊！然后这个锅正在沸腾。至于里面是什么化学的那些元素呢，我也给你们背不出来，但是一定是能毒死的。还好就是什么呢？它的风是从这边吹向这边，所以我们在这个坡上没害。但如果你走到那边边上，也许没走2米，已经化水了。继续。这边有护栏，然后这边呢就很刺激了，没有护栏。但是没有护栏我们才要去，因为我们就是不怕死。走。看看上面还有人。
太凉快了，这得风太这上面不去，但是这边已经领略了这个火山口的魅力，全部的，哇！下山咱们骑个马，哎呀妈呀，骑马也不舒服，因为它晃啊，朋友们，你这个手的力很大的，要抓着这个环儿，要不给你扔出去，哎，还很土，哎，省了一点脚力，好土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的看日出跟爬 Bromo 火山的视频就到此为止了。下午呢，我们要去爬一个瀑布，去看瀑布啊。这个瀑布特别的刺激，可以让你湿身。如果大家有想看的，请赶紧点点关注，明天更精彩，拜拜。